Jesus said, I am the bread of life. He who comes to me will never go hungry, and he who believes in me will never be thirsty. Our Daily Bread. This program is sponsored by Our Daily Bread Ministries. 耶稣说，我就是生命的粮，到我这里来的必定不饿，信我的永远不渴。灵命日粮。本节目是由真理文化传播基金会与佳音电台联合制作，李芳主持。Welcome to today's encouragement from Our Daily Bread. Today's reading, titled First Forgive, was written by Patricia Raven. We called ourselves sisters in Christ, but my white friend and I had begun to act like enemies. Over a cafe breakfast one morning, we argued unkindly over our differing racial views. Then we parted, with me vowing not to see her again. 1 year later, however, we were hired by the same ministry, working in the same department, unable not to reconnect. Awkwardly at first, we talked over conflicts. Then, over time, God helped us to apologize to each other, and to heal, and to give the ministry our best. God also healed the bitter division between Esau and his twin brother Jacob and blessed both their lives. A one-time schemer, Jacob had robbed Esau of their father's blessing. But 20 years later, God called Jacob to return to their homeland. So Jacob sent ahead bountiful gifts to appease Esau. Genesis 33 verse 4 says, But Esau ran to meet Jacob and embraced him. He threw his arms around his neck and kissed him, and they wept. Their reunion stands as a classic example of God's urging to settle anger with a brother or sister before offering our gifts, talents, or treasures to him. Instead, Matthew 5 verse 24 instructs, First go and be reconciled to them, then come and offer your gift. Jacob obeyed God by reconciling with Esau and later setting up an altar to the Lord. What a beautiful order. First strive for forgiveness and reconciliation. Then, at his altar, he receives us. Today's Our Daily Bread devotional scripture reading is from Genesis chapter 33, verses 1 through 11. Jacob looked up, and there was Esau, coming with his 400 men. So he divided the children among Leah, Rachel, and the two female servants. He put the female servants and their children in front, Leah and her children next, and Rachel and Joseph in the rear. He himself went on ahead and bowed down to the ground 7 times as he approached his brother. But Esau ran to meet Jacob and embraced him. He threw his arms around his neck and kissed him, and they wept. Then Esau looked up and saw the women and children. "Who are these with you?" he asked. Jacob answered, "They are the children God has graciously given your servant." Then the female servants and their children approached and bowed down. Next, Leah and her children came and bowed down. Last of all came Joseph and Rachel, and they too bowed down. Esau asked, "What's the meaning of all these flocks and herds I met?" "To find favor in your eyes, my lord," he said. But Esau said, "I already have plenty, my brother. Keep what you have for yourself." "No, please," said Jacob, "if I have found favor in your eyes, accept this gift from me. For to see your face is like seeing the face of God, now that you have received me favorably. Please accept the present that was brought to you.
for God has been gracious to me, and I have all I need. And because Jacob insisted, Esau accepted it. Let's pray. Dear God, if we're harboring bitterness or ill feelings towards someone today, please help us take the initiative to make things right with them, even if we feel we are the ones who were wronged. God, give us the courage to embrace them and show them grace, mercy, and forgiveness, even if they may not give the same in return. Make us healers and reconcilers, just as you are the great healer and reconciler. Oh, thank you, Lord. It's in Jesus' name we pray. Amen.听众朋友，主内平安，我是李芳。在今天的灵命日粮，我们要借着旧约的创世纪33章的1到11节来思想我们今天的主题：先去饶恕，先去饶恕。我们虽说都是主内姐妹，但我却和一位白人姐妹形同仇人。某天在一家咖啡厅吃早餐时，我们因对种族的观点而起了严重的争执。过后，我们分道扬镳，我还发誓再也不要见到他。但没想到一年后，我们俩竟在同一个福音机构服侍，且在同一个部门工作，这迫使我们必须开始交谈。起初我们尴尬地谈论冲突，但一段时间后，上帝帮助我们互相道歉，医治我们心灵的创伤，并让我们能竭力地在机构里服侍。上帝也曾修复以扫和他双胞胎弟弟雅各之间的破裂关系，并赐福于他们的生活。雅各曾用计谋夺走原本父亲要给长子以扫的祝福后，不得不远避他乡。但过了20年，上帝要雅各返回家乡。在返乡途中，雅各先送出丰厚的礼物安抚以扫，但以扫跑来迎接他，将他抱住，又搂着他的颈项与他亲嘴，两个人都哭了。他们的重归于好符合了耶稣的一个教导，他要我们在献上礼物，就是才干或者财宝前，先和弟兄姐妹和好，正如耶稣教导我们先去同弟兄和好，然后来献礼物。雅各顺服上帝，与以扫和好，后来还为上帝建立祭坛。这是多么美好的顺序，先去竭力得着人的饶恕，与人和好，然后来到上帝面前，他必会接纳我们。您对谁怀怨或不满吗？可以采取什么步骤与对方和好呢？我们要来到亲爱的上帝面前，当我们对主内弟兄姐妹心怀怨恨时，求你使我们能在向您献祭前愿意先饶恕对方。
接下来我们一块来攻读今天的经文，在旧约的创世纪33章的1-11节，来思想我们今天的主题，先去饶恕。圣经说，雅各举目观看，见以扫来了，后头跟着400人，他就把孩子们分开交给利亚、拉结和两个使女，并且叫两个使女和他们的孩子在前头，利亚和他的孩子在后头，拉结和约瑟在近后头，他自己在他们前头过去。一连七次伏伏在地，才就近他哥哥以扫跑来迎接他，将他抱住，又搂着他的颈项与他亲嘴，两个人都哭了。以扫举目看见妇人孩子，就说，这些和你同行的是谁呢？雅各说，这些孩子是神施恩给你的仆人的。于是两个使女和他们的孩子前来下拜，利亚和他的孩子也前来下拜，随后约瑟和拉结也前来下拜。以扫说，我所遇见的这些群婿是什么意思呢？雅各说，是要在我主面前蒙恩的。以扫说，兄弟啊，我的已经够了，你的仍归你吧。雅各说，不然，我若在你眼前蒙恩，就求你从我手里收下这礼物，因为我见了你的面如同见了神的面，并且你容纳了我，求你收下我带给你的礼物，因为神恩待我，使我充足。雅各再三的求他，他才收下了。我们的圣经就攻读到这里。创世纪明确地指出，宇宙间只有一位真神，这位真神是世界和世界上一切的创造者。创世纪里也刻画出人类崇高的地位，并且告诉我们，人是按着神的形象、神的样式所造成的，所以比其他的万物都高贵。但是这卷书也清楚地告诉我们罪恶的严重性，因为人犯罪就会和他的造物主隔离，罪恶的结局乃是死亡。创世纪也提到了神主动的要救赎人脱离罪恶，神要借着亚伯拉罕和他的后代去完成神的救赎大功。神拣选了亚伯拉罕和他的儿子以撒，还有他的孙子雅各，他将自己的名字和这三个人连在一起，所以他介绍的时候总是说，我是亚伯拉罕、以撒、雅各的神。今天我们就要借着创世纪33章来认识雅各，因为雅各是如何的活在神的带领里。雅各这个人确实不是什么好人，但是在神的怜悯与调教之下，最后他成了可以代表神的人物，所以神将他自己的名字和雅各连在了一起，因为雅各可以荣耀神的名。在今天我们所攻读的经文创世纪33章，雅各是奉了神的命令回到他的老家，他人是回来了，可是心里是那么的恐惧，因为20年来他每次想到他的哥哥以扫要杀他的样子，20年前吓得他逃跑，20年后他的心里依然胆怯。他为自己的安全做了许多的安排，在创世纪32章，我们的神最后来遇见他，和他在比努伊勒摔了一夜的跤。雅各的力气很大，一夜摔跤都没有摔输，但是天亮之前我们的神要走了，就在临走之前在他的大腿窝里
摸了一把，不是打了一下，是摸了一把，雅各的腿就瘸了。雅各最有力的是他的大腿窝，但是经过神的一摸，这最有力的地方成了最没有力量的地方。从此以后，他再也不能够靠自己，他只能靠神了。就是因为他靠神了，所以这一生才能够活在神的祝福里。到了创世纪第33章，一开始就告诉我们，雅各看见了他哥哥来了，可是他举目一看，后面跟着的是400个人，400个壮丁啊，不是他的家眷。于是他一看情形可能不对，就把孩子们分开，交给利亚、拉结和2个使女。这个时候的雅各的生命经过神的调教，他已经很有改变了。所以当他面对面看他哥哥的时候，他的眼里充满的是抱歉，因为他的心悔改了。人的心悔改了，内心除去恐惧，就能得到平安。于是他面对他的哥哥以扫，圣经告诉我们，他7次伏伏在地，向他哥哥下拜。我们都知道，在古代的世界里，一个低阶层的人要向高阶层的人表示敬意的法子就是伏伏在地，可是他这个敬礼重复了7次，这是他向哥哥一再的表示，加强的表示对哥哥的恭顺尊崇。至于以扫呢，以扫一看见自己弟弟过了20年怎么混成了这个样子，腿都瘸了，浑身都是泥，因为雅各和我们的神摔跤了一个晚上，这身上都是泥，都是汗水，十分的狼狈。相信和以扫心里所想象的图画不太一样，看见他如此的狼狈，内心一定觉得他很可怜，十分的同情。这一瞬间，以扫内心的怨恨没有了，就在这一瞬间，双方面都流下了和解和喜乐的泪水。是谁改变了这两兄弟的生命呢？是神。雅各原来是安排自己在所有的妻子儿女的最后面，现在他的生命改变了，他被神在他的大腿窝里摸了一把之后，他就自己走到前头去。圣经告诉我们，7次伏伏在地才就近他的哥哥。雅各变得愿意自己来承担自己所犯的错，所以他走到妻子儿女的前面。雅各因为从心里改变了，所以他的态度不是假装，不是伪善，不是卑躬屈膝，他乃是真心的悔改，悔改过去的错误，向他的哥哥表达恳求和解的诚意。当然，这是一幕极其感人的场面。经过20年的磨练，两个争利成仇的手足，现在仇恨尽除，修好如初。当然，这也是因为我们的神一直都赐福以扫，神给他希尔山住，那可是一块好地方啊，居高临下，易守难攻，而且物产丰富。正如他对他的弟弟雅各说，我所有的已经够多了。是的，神给他的已经够多了，因为有这么多并不是一无所有，所以面对弟弟的那点东西，对他来说那根本算不得什么。若不是雅各再三的请求，他是不会收的。以扫跑过来迎接他的弟弟雅各，又将他抱住，又搂着他的颈项与他亲嘴，他们两个人都哭了，将他抱住。这就显明了雅各的祷告已经应验了，并且还是过于他所想望的。我们读经的人都知道，以扫饶恕雅各是出于神特别的感动，不是出于以扫的恩爱。因为如果他真的欢迎雅各，何须带一队400人的大军呢？所以雅各所采取的一切的措施，虽然都是做了最坏的打算，但是神却是垂听了雅各的祷告。以扫竟然不念旧恶来拥抱雅各，还与他一同流出欢乐的眼泪。
可见雅各的谦卑征服了以扫的内心，那这个谦卑是来自于对神恩典的体验。为了这一刻，多年以来雅各在他乡尝尽了艰苦的试炼。当然我们也要感谢神，我们看见神在这两兄弟之间的工作，在他们的心里，神安慰他们，修护他们心里的创伤，使这一位带着400个壮丁的以扫哥哥能够拥抱雅各，两兄弟又能够在喜乐的眼泪中相逢的是这一位在历史上创造历史、引导历史从来不缺席的我们的神。两兄弟相会的时候，雅各称以扫为我主，他自称自己是仆人，他那谦卑求饶恕的心溢于言表，所以以扫直呼他弟弟，也是宽怀慈爱，也显出他直率的性格。在第10节，我们来注意雅各说了一句话，说我见了你的面如同见了神的面。雅各说这句话并不是装模作样，装作谦卑，他说这句话的意思是，我看见你的面就如同看见在比奴伊勒神的面一样，意思是看见我所得罪人的面，看见我所亏欠的人的面，就好像看见神的面一样。弟兄姐妹，如果我们真的亏欠一个人，苦待过一个人，使一个人因为我们而受到了伤害，这件事情如果没有和解，如果没有解决，那么你每一次看见他就如同看见了神，就好像遇见神一样的可怕，因为每一次看见他的脸你就想到神，每一次碰到他的时候就好像碰到了神的审判一样。但是见到了以扫脸上流露出来的亲切和热情，雅各就好像看见神脸上的亲切和热情一样。所以雅各他分明是将自己看到神之后还能够得以存活的喜悦，跟见到以扫之后还能够得以存活的喜悦联系在一起了。能够和睦相处总是给我们带来幸福快乐。所以在新约的希伯来书12章14节，圣经说你们要追求与众人和睦，这是我们成为基督徒之后上帝要求我们应当表现出来的信仰生活。这既是神的要求，是神的命令，也就是说我们成为基督徒之后也应当要立志让自己在家庭里、在教会里、在社会当中有真正良好的人际关系。否则我们怎么能够向我们周围的人传福音说基督的信仰是充满了爱心的福音呢？当然这句话也是提醒我们，和睦相处是要我们努力去追求才能够获得的。事实上就是在教会当中我们也需要有和睦的人际关系，这严格说来它也不是一件很容易的事，因为我们有在遗传还有个性上的差异、家庭背景的差异、经济情况的差异、教育程度的差异、信仰体会的差异，这么多的因素就会使我们产生很多不同的观点，以至于就会产生争执。我们都清楚知道起初都是罪破坏了我们与神的关系，也使我们与人的关系产生了破裂。破裂的人际关系是今天这个时代最流行的传染病。罪能离间家人，破坏友谊，分裂教会，也会毁坏婚姻的关系。这个罪会制造一些个极度仇恨、贪婪，还有疑心。疑心是一件非常麻烦的事，当爱情、友情、亲情之间产生怀疑的时候，也就是相信破产了。当彼此之间的信心没有了，还谈什么彼此相爱、彼此相顾呢？这么棘手的问题，也只有耶稣基督能够弥补我们罪人在人际关系上的悲惨影响。今天我们蒙恩得救的基督徒，神要我们把与神和好、与人和好的信息
带到这个破裂分离的世界，鼓励别人先与神和好，然后再与其他的人才能和好，就像在比努伊勒见了神的面的雅各一样。听众朋友，让我们同心的来到我们的父神面前。我们在天上的阿爸天父，疼爱我们的救主，主啊，求你怜悯我们，使我们成为一个有福气的人，就是一个能够饶恕别人，能够看见自己也是有亏欠的。主啊，你怜悯我们，我们就有福；你恩待我们，我们就有喜乐。求你帮助我们成为一个和睦的使者，更能够得到属天的福气。祷告奉恩主耶稣基督得胜的美名，阿们。今天我们的节目时间已经到了，愿爱我们的主在今天，因为我们愿意学习忍耐饶恕，了解分享，主必赐福于我们。我们在下次节目时间空中再会了。Tried to make it on my own. I'm not trusting.